那你够猴头去啊。啊，你先在这儿把采这点蘑菇吧，我先往上找找猴头。啊，一会儿顺便咱再下去。你带袋了？拿着。啊，拿了，行。看能不能够着。行。我在这转悠采冻蘑菇。我终于找到了我去年采蘑菇的那棵大柞树。哎，去年在这大柞树采了两个猴头呢，但看看能不能采到猴头。你看看这蘑菇啊、哦，看看，看到了吗？今天你大姑跟冻蘑盖上了，真的。你看看这棵树上，你看看吧，这棵树上的冻蘑，从这头接那头，哎呀。今天这冻蘑不但多还好，还没虫。这个树上待会再检查检查，说不定还给我弄个猴头了哈。我先把冻蘑采了吧。慢慢上去，看没看到？看到了吗？一个大猴头，还挺大的，这个猴头还很好够呢。这是卤蛋他姑父也不知道跑哪去了。哦，回来够吧。哎呀，你绕了一大圈回来了。哎，我在这看那个青蘑，我想采，采了一点我又给扔了，我又不想要了，太多蘑菇了。啊，你看这前这个大柳树了吗？我还没过去呢。哎呀，底下长了一树的树。是吗？哎，底下这大柳树上有猴头，你去够去吧，一个挺大的呢。还有两个小的，那个左树上长了一个大的，两个小的，还有一个左树上长了两个小的，他俩左这两个左树挨着的，就在顶上这两个大主树。那个猴头还挺大的呢，我去采蘑菇，你去采猴头去吧。啊，你采几个？我采了一个猴头了，我也采了一个猴头，累的歇会儿，歇会儿吧。嗯，那嘎一个。啊？那嘎一个。你在这就瞅着了。妈，你这眼神真好。待会儿去采，我去采冻蘑去。看这树叶。看到猴头了？还俩呢。看看这猴头吧。这猴头挺大的，在小家当里哈，好像也长了双棒呢。哎呀，走到我跟前摔掉了。哎呀，这猴头，你看，都半干猴头了。放着，哎呀，你再摔它一下子，干的头摔，嗯，干的了，这是一个猴头，还一个，那边那个小边上还一个，哎呦，看不着啊，下来了吗？这儿啊，这树叶一挡看不着啊，啊，看着了，哦，我看到了，看到了，下来了吧？下来了。下来了，下来了！一节骨。哎，我还寻思得够两下子呢。啊？没有，他只要把那小棍杵折了。哦。哎呀，这猴头还不错哈。双胞胎。哎，我觉得现在猴头可多双胞胎了，是吧？嗯。我这一抬头一看，哎呦，这还有个猴头呢。不能落网。哎呀，好，哎呀，你看，这猴头挺大哈，挺好，歇歇。修理修理吧，现在都没修理。都没修理，我来修理。嗯、我来修理，你歇会儿吧。歇会儿，我修。啊？我天，你上的什么树？我又下来吧。哎妈呀！
妈呀，你这那下面就是河，你可真是真行。那啥眼神啊，坐那休息一会儿还能看到猴头。我要是这么一瞅，这一咕噜真到河里去，我都捞不着，就白整了。你可能敢干个危险活了，我天！哎，小破猴头，你这卡着摔着。哎呀妈呀，你应该高。那斜坡子呀，那是。哎呦我天哪！你说你这眼睛眼神是，咱不说啥，你眼神是真行。你的眼神是真行啊，好啊，小猴头还挺好的。行，那喂小猴头呗，冒险。哎，妈，一人多高？去年在这张爬了个树，你记不记得？去年去年是俩猴头，去年比这个大。走吧，走，回家吧。我竟起来了，踢了我跑啥呀？我的天哪！原来是看到猴头了。猴头嘛，就这个猴头最好够。嗯，但是它卡到窝窝里，你不一定能够全乎。你别说，你做那个小铲子还是很管用的哈。下来了，哎呀，摔死了！看看，是不是跟猴脑一样？还是小的。后边那树还有个小的呢。哎，上军，你看，快看！哎呦我的天哪，长在眼皮子底下了，你看，带不带劲？带劲。这个猴头也是大半干了吧？哎，要是湿的时候，我的妈呀，得多大呀！这个猴头，啊，就有脑瓜大。你嘎着嘎，我转一圈啊。啊，你去转吧。我把这点蘑菇采了。嗯，看我这点蘑菇多好。哎呀妈，还有那么多小牙子呢。哎呀妈，这个大猴头是真漂亮，太漂亮了。哎呀，这点小蘑菇好啊。对呀，蘑菇咋今天晚上回来炒一顿呢？这个树还是挺给力的，带着小杆子还挺管用的哈。耶耶耶，这个矮哟，这个猴头矮哟，看不看到？哎呀，够不着，浩妮儿，还得用杆子。得一米八的个伸手能够的，那边还有个小的，也有拳头大，还可以。大馒头下来不？哎呦呦，碎了我。足有二两多重。有。啊，这一会儿够这些。哎、不少。哎，你都说让人够了，这矮的怎么没让人够啊？说明人家还没够。不是没够。他没看着。不是没看着，他那时候来的时候、哎、他没长大，是吧哈？哎。我先给大家伙看看我们这片小山儿多漂亮，看那就大地，我们的红旗村大地看到了吧？这可陡的山了，看。哎呦我！呀呀呀呀！行，没掉到这底下，掉最底下得够去吧？掉底下可上河了。真的，掉底下就上河了。大妈又看到好东西了，好东西了！你看我这树上的。还有那地下的那块是吧，豆膜都给我踩的了哈，把你的刀给我用看看，没带刀今天。干漂干的是吧、嗯、你看它都长了阴面，你看吧，多阳面它就不长。刷你还虫子，把根大的削了。这可是大猪耳朵，哎呦我操！这样咔咔一刀，好的就要，不好的就拉倒。这小崽行。对呀，蘑菇牙今晚咱回家吃。就在家吃呢，你回家晚了。啊？回家要是晚了，你咋吃啊？没法做呀。看你想不想吃了。今天的成绩，一大盆，一会儿添水泡上。昨天采的蘑菇冻蘑下锅了，泡了一宿，把虫子都给它泡进去。今天开始用开水一撩，焯完了以后，那个完了用咸盐腌上。咱们冬天好吃，啥时候吃啥时候拿出来泡，把盐味都给它泡光了，完咱就做着吃，滑溜溜的。冻蘑是滑溜溜的，孩子们特别愿意吃。你看这小冻蘑。
多好，干净了，你看，是吧？这会儿可这一个虫都没有。好，出锅，捞出来喽，头梁。搁水里投凉，捞出来用咸盐给它一腌就完活。